有时候我在看诊中间有些病人会说张医师会把脉哦，然后其实我真的会把脉，但是我的把脉呢，我是自学的，我不是中医。我把脉呢是要看什么呢？我把完之后，我就会跟这个病人说，你看起来晚上没睡好，你看起来最近没有运动，你看起来你好像很久没有出汗了，你是不是忘了呼吸？那其实我的把脉呢，主要是在看你身体的节奏，因为我们人的身体呢，就好比一部机器，你这部机器呢要运转顺畅，才能装一个小孩嘛。那如果你妈妈的身体这部机器都跑得卡卡的，你怎么可能怀孕呢？所以我会去看看病人的身体节奏是不是对如果不对，我会建议他先做一些的调整，然后再走向治疗。那在治疗上面我把胚胎比喻成房客子宫比喻成房子输卵管是门，然后还有一个骨盆的居住环境。所以我们通常呢会把房客先做好，然后再去看房子要不要修理。房子修理好了，最后居住环境是不是正常？有没有发炎啊？有没有免疫排斥的问题啦？有没有抗体啦？最后居住环境也弄好了之后，再把房客放到房子里面，让他住好住满。那我们常常在治疗中间碰到卵的品质不好，那卵的品质不好怎么办呢？那有的时候有些院所跟病人讲你的卵子不好，所以这次失败了。那病人就很自责，觉得自己没办法产生很好的卵子，但是呢，医生也没有帮他去进一步去探究说到底哪里出了问题。时间久了，我就做了一个比喻，我跟病人讲，那其实我们的卵子就是我们的产品。那产品不好呢，我们会去往原料看但是原料好不好，制成好不好，工厂好不好？那什么叫原料呢？原料就是我们的染色体，染色体就是我们的生命密码。每个人的染色体在出生的时候都已经定了。那如果染色体出了大毛病了，我们就是直接胚胎流掉，妈妈不会把我们生下来的。那我们是健康的成人呢，染色体绝大部分都是正常的，但是有些人呢，有些小瑕疵，比如说它是倒接的、错接的，所有的遗传物质都没有减少或增加，但是呢，它放在不同的地方、错的地方，所以一结合之后呢，这个胚胎就挂了。原料先要确认一下。那如果是原料正常，我夫妻双方的染色体都正常，但它产出的精子卵子的品质不好，那你就要去看看它是不是它的制程有问题。我刚刚讲病人吃了中药，或者他卵巢功能退化，我们在超声波上面一系列的观察，就会看到它这个卵的发展是有问题的。那还有些人原料正常，发展也都没有问题，制程是正常的，它卵子还是不好，那怎么办呢？后来一看，它肚子里面有长东西，比如说发炎子宫内膜异位症，所以这个工厂不好，所以它也产不出一个好的产品。那如果这些全部都对了，那你的卵子应该就是正常的品质。精卵结合，可以期待有一个正常的胚胎，让我们来怀孕生育。你平常不能乱吃，你如果乱吃的话，我超声波都可以看得出来。欢迎大家如果有问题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我们会尽快回复给你。然后也欢迎大家订阅、分享、按小铃铛，中英、日文，任何语言都可以来，我们都会尽量的解答你的问题。欢迎大家乱掉。